好，OK，那之后来突然发现这个音效没有录到，所以讲了一大堆，其实都没有声音哦，所以现在这边重新录一段哦。好，那首先我们可以看这个大盘的部分哦，我们可以看到大盘其实在上周的话，其实是一个顺势的一个向上的趋势，创下一个新高的位置哦。不过它呈现一个是量缩的格局，而是一个量缩上涨的格局哦。不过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股票的这个上涨下跌加速其实趋于平稳，而且我们这个股票上涨的一个量是相对于下跌的量是增加的哦。那整体而言，我们还继续审慎看待哦。那一般来说，这是一个这一段的上涨，大部分是来自于前一段时间这些领导股在这边稍做整理之后，一个持续的一个顺势的一个继续向上的一个趋势的一个延伸哦，并比较少出现一些最近突破，最近突破其实大部分都是突破失败的哦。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这波上涨主要来自于这一波前面这一波向上趋势，在稍作整理以后，一个继续向上趋势的一个延伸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的观察清单哦。那观察清单首先第一个这个 OLLI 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在这一边我们看到这3周，这个开完财报以后，连续3周带量向上突破这一个交易区间哦。那在带量突破以后，在最近的这几周进入一个量缩的一个整理哦，出现一个3周的一个紧密的收盘区间哦。我们看未来能不能够向上顺势突破带量突破，创下新高哦。OK，TJX 的话这边也是一样，这个开完财报以后，那连续3周带量向上涨以后，那最近4周做一个量缩哦，那在最近这3周的话呈现一个量缩的一个整理哦，那量而且收的非常小哦，那我们看这边持续的整理完后，后面有没有机会带量向上突破哦？OK，NU 的话，我们看到这个一个向上突破，带量向上突破以后，在本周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比较可怕的一个拉回哦。不过拉回完后，随即马上要往上拉，那收在一个接近高点的一个位置哦。我们可以看周线图来看的话，这边是一个非常长的一个下影线的一个位置哦。那这边的话，整体而言是在这边找到一个支撑，一个向上突破拉回测试，又重新拉回到一个高点的一个位置哦。OK，RNA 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呃这个带量向上跳空以后，这边形成一个新的一个底部区间哦。我们看这边是不是有机会向上突破这个底部区间哦？OK，HALO 也是一样，这个带量向上跳空以后形成一个新的这个底部的区间哦，而且这个顶部逐渐收敛中，我们看是不是有机会带量向上突破哦。OK，JSPN 的话一样，这个我们看上周这个袋鼠尾的一个测试哦，那本周的话重新测试一下这个整体的区间的下缘哦，那我们看是不是有机会突破这个下降趋势线，有机会向上突破这个旗形哦。OK，POT 啊，这个杯柄的这个形态已经基本上形成了，我们看后面是不是有机会形成一个新的底部哦，或者它有可能直接就去向上突破哦。那不过我比较喜欢看到的是这边有一个顶部的一个形成哦，那这个顶部的收敛的形成以后再继续向上突破是我比较想要看到的哦。OK，LDOS 的话，我们看到这边拉回到这个10周线的位置，而且形成一个杯柄的一个样态哦，那一个浅碟形的一个杯柄哦，那我们看是不是有机会继续向上突破哦。OK，MPW 啊，我们看到这边向上突破这个底部区间以后，最近3周形成一个新的一个小型的一个底部哦，那我们看后面是不是有机会继续带量上突破哦。OK，NEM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前段时间第四阶段已经走完了，那这目前这个第一阶段已经也是形成，而且这边有一个类似 White Cove Spring 的一个位置出现哦，那这边的话，如果这边可以继续向上突破，走出一个趋势的话，我们就可以去预测有可能会出现一个第二阶段一个走势哦，那我们可以去看后续的走势如何发展哦。OK，HLT 的话，这一个顶部的逐渐形成，我们看这边是不是有机会带量向上突破哦。OK，CRWD 的话，这边开完财报以后，那走了一个非常漂亮，那这边一个带量向上突破以后，向上跳空会形成一个新的一个紧密的一个收盘区间哦。那我们看后面是不是有机会带量向上突破？OK，那以上就是我们本周的观察清单哦。然后我们这周其实还有去看，带大家去看这个，这一段时间以来我们过去这些观察清单中买入的一些实际买入的一些个股，它后面的发展是如何的哦。
OK，CAMT 的话，我们看我们在这个5月中旬的时候这边买入，我们看这边它其实这边一个底部的向上突破，那底部的突破它是带着这个开完财报向上突破，那开完财报以后连续收敛了大概4天的左右，那这边又再一次带量向上突破，我们这边进场哦，那后面走势其实非常的漂亮，我这边上涨拉回到21日线，上涨拉回到21日线之后继续上涨哦，而且这个走势非常的工整哦，就是你看这个上涨的幅度、拉回的幅度、上涨幅度、拉回幅度、再上涨幅度，基本上是一样的哦。那这边的话，这边有可能要再一次拉回，有可能会出现哦，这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一个向上趋势的走势，而且非常的强劲的走势。我们看到它 RS 持续的强于大盘哦，那我们可以看继续这个走势非常良好，我们就继续去 hold 住它哦。OK，LLY 这边也是一样，向要突破这个底部区间以后，我们在这边进场以后呢，目前走势非常良好，只有在上周这边有拉回到21日线，那随即又拉起来哦，那目前走势来看也是蛮健康的哦。OK，Amazon 的话，我们在上周这边进场，就是我们之前讲过这个非常漂亮一个 VCP 哦。那这 VCP 这边带量向上突破进场以后，我们这边进场，那目前走势也是非常良好。那在这个200这个价格这个整数关卡这边稍作停顿哦，那我们如果能够继续向上突破这个200整数关卡，会是比较好的一个走势哦。OK，NVO 的话，我们这边突破这个底部区间进场以后，那其实前一段时间走势都非常漂亮哦。那不过这边向上跳空以后随即拉回，拉回到这个10周线的位置，又马上拉起来哦。那这边其实差一点就点到我们的停损点哦。不过最后我们还是能够 hold 住这只股票，我们看后续能不能继续延续这个走势哦。不过它如果继续下跌的话，我们可能还是要出掉哦。OK，Apple 的话，其实这并不是我们的这个观察清单哦，这是我们另外买的哦。不过我们可以也稍微简单说明一下哦，这边就是它发布会完以后带量向上突破，我们这边进场。那这个突破其实突破这个为期这个1年多的一个盘整的一个区间哦，继续创下新高，然后后续走势也是非常漂亮哦。那不过这不是我们的这个观察清单啊，这是我们比较每天看的时候有抓到一只走势哦，这边也不多讲哦。OK，ISRG 的话，我们看这个向上突破这个底部区间以后，我们这边带量向上突破，这边进场，那目前走势也是非常良好的，维持在这个21日线以上哦。OK，Adobe 的话，这是我们前一段时间这个向上跳空以后，我们跳出来啊，那随即接下来2周的时间，它有呈现一个小小的底部，那这边带量向上突破，我们这边进场，而且这一天的突破以后，一举突破这个200日线哦，那随即会非常强势的走势走出去哦，那然后完全就是每天就是创新高、创新高、创新高，完全没有拉回哦，那我们看后续的走势能够继续维持哦。OK，SFM 的话，我们这边向上开完财报向上跳空以后呢，这边继续 follow through 进场哦。那目前有拉回到21日线以后，那继续向上走高，那我们看是不是能够继续向上突破。OK，VRTX 我们在这边向上突破这个区间以后，带量向上突破这个新高的时候，这边进场哦。那目前是拉回到21日线，做一个新的一个底部的一个建立新的底部，看后面是不是这个收敛完以后能不能继续向上突破。OK，BPMC 的话，我们看到这个向上突破底部，我们在这一天有一个带量向上涨的一个样式，这边进场。那目前整体而言，它维持一个良好的走势。目前以收盘为基准的话，其实收在一个新高的位置。我们看后续是不是能够向上突破，带量向上突破，脱离这个底部区间哦。OK，Bros 的话，我们这边这个在这个小小的底部下降趋势线突破以后，这边进场，而且这边带量向上突破，那目前也是拉回到21日线，又继续向上走，那走势非常的强势哦。OK，CLS 的话，我们这边这个也是突破这个底部区间，在这一天向上突破，带量向上突破，这边进场哦。那中间有拉回到这个21日线，我们那目前呈现一个 VCP 的一个收敛这个底部，我们看这边进一步收敛的话，有没有机会继续带量上继续突破这个新的底部哦。OK，NVIDIA 这个开完财报向上跳空以后，我们这边进场，这是目前这一段时间最强劲的一只股票 NVIDIA，而且我们在前一波已经有做过一段了，那这边重新进场以后，那在这3天有非常剧烈的一个拉回，不过拉回到21日线就找到支撑了，我们看后续的走势能不能维持这个收敛完以后继续向上创新高。
OK，CVNA 的话，这个底部我们这边有一个 low cheat 的进场，这个我们看这个杯柄这个在这个下方这个底部有一个向上突破，我们这边有一个 low cheat，Mark Minimum 你讲的这 low cheat 的一个进场的一个机会哦，我们这边进场机会向上这边一个顶部的一个逐渐形成，我们看能不能有机会继续带量向上突破。OK，Kava 的话，这个开完财报以后呢，我们这边有一个这一天其实蛮特别，就是向下跳空哦，那往下拉了一个下影线，随即又拉起来哦。其实，在这一天展现一个非常强劲的一个走势哦。那我们在这边拉起来以后，在这边进场以后，那它开始进行一个新的一个 VCP 的一个收敛，我们看是不是这个收敛完以后，而且它这个量已经缩到一个非常极致的样态哦。我们看是不是有机会带量继续向上突破这个新的底部哦。OK，这就是我们目前所持有的一些部位的一个我们是如何去管理这些部位，然后去观察它的后续走势是不是符合我们领导股样态。我们看到都是一个 RS 非常强劲的一个走势哦。OK，那以上就是我们本周的这个观察清单，还有顺便说明一下我们目前所持有的部位是怎么去观察它后续的走势哦。